台度第一次的 L 车上卡拉 OK。 我们之前没录过。没有。欢迎瘦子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请瘦子抽一个签，然后来朗读喽。其实我不是很会唱歌的人。洗澡唱的歌。洗澡唱歌。久未放晴的天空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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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过真的好害羞，像清唱。好，再来要抽第二个咯。好，你唱一首嘻哈的经典。嘻哈的经典，我是差不多先生，我的差不多是天生，代表我很天真，也代表我是个贱人。讲好了。哦。第三题，金曲奖一定要唱什么？是如果他们邀请我去金曲奖，我一定要唱什么歌吗？ Yes。 我在干大事，你不要乱。那些蝇头小利留着，宁可不要赚。承认吧，没有好处的活谁要干？没有在玩正常黄金，我们不靠岸。女人想要钻戒，五星级的饭店，小时没有碰过，活得拜金没有概念。Work hard 大半夜，其他人都在睡。哇，真的不小心唱得太长。这个蛮难的，就是你的歌词中有热的歌。我要带你回家比买布。等了等了，停止哭，吓到我的兄弟都反目。失恋一定会唱的歌，可是你是？我没有失恋过。是人生胜利组哎。我知道这样讲，然后人家会觉得我很讨厌，这是事实。任何爱情。爱情的歌，晚一点再回拨。现在正在开车 ，Baby on my way home。差不多要出门，不要想的太多。想要你快乐，带上你的玩具，你知道我会等你。我是一个非常会忘词的人，因为忘词有一定程度的专业，坦然的接受就是忘词这件事情，很久就习惯，就没有羞耻。你先介绍自己是忘词歌王的，你就先讲吧，忘了之后大家再会怪你。跟 change 有关的歌。哦，要这么明就打歌。I don't wanna change you, baby。Please don't try to change me, baby. We love each other in the first place. 现在我们要的是谁？ See, I don't wanna change you, baby. 放到这里又忘词。这么近的歌还会比国高中的时候很常听的。我刚有想好，我怎么忘记了？到了台湾的时候，我问我自己有没有 hip hop， 除了家的狗，答案是没有。为什么？但是打开电视机看到 hip hop 蛮多，看起来是那个很像，我不能讲的是，但是听起来是那个。Okay. On your house my yo， 奇怪，为什么韩国音乐你会买，还不是一样那贴 up s i。 这歌写得很好，这么多的字我竟然没有忘记。好，我们下班了吗？下班。